今天河南老铁啊来我直播间了，现在做临时工，想学手艺了是吧？他也知道错了，想跟旭哥认个错。当然，我也把他的意思转达给旭哥了啊。那旭哥因为也不会生他气的，旭哥是吧？他有自己的事情，所以让他们做主吧，决定吧，我不参与。但是我转达了河南老铁的意思啊给旭哥。怎么说呢？河南老铁这个人呢，很单纯，很简单的，希望他越来越好吧。是吧？兄弟们，火腿肠走，走走走，来过来过来，看到小黄了，看到我跑过来了，我给他买火腿肠啊，跟屁虫一个了，来走走走走走，啊过来，快点，小黄，一个两块，一个三块的，耶，嘿嘿嘿，来给你买的啊，小黄，吃早餐啊，好不好？走，吃早餐，来吃嘛，啊吃，拿着，现在下雨哦，来吃。不要怕，来啊，好，来吃吧。先吃吧。还有一个呢？吃吧，吃吧，吃吧，我给你打开啊，好，好了。那是那个流浪狗来的，你看，都是我流浪。小王，今天依然吃一个自助餐了，15块的，兄弟们打包回去了，15块一位，冬瓜汤，来菜啊，酸菜，菜，兄弟们一个饭，小黄又跟上来了，小黄，多了一个跟屁虫了，多了一个跟屁虫，来，小王。啊，跟屁虫，跟屁虫，跟屁虫，是不是跟屁虫？嗯，这是我今天一天的啊，我今天的伙食啊，兄弟们，15块的快餐，兄弟们有中午的剩菜剩饭热了一下，我的晚餐吃完了，喝个茶，出去散步去，兄弟们。